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救世主尼奥及时赶到，他一把抓住两人，快速朝天上疾驰而去。虽然众人再次脱离了威胁，但他们的脸上却没有丝毫喜悦，只因接下来的任务才是真正的生死考验。他们必须潜入到矩阵母体的能源大厦，只有在那里，尼奥才能真正了解到虚拟世界的真相。随着凯索将制作出潜入的钥匙，他告诉所有人，那座大厦里安装了大量的炸弹，一旦触发警报就会粉身碎骨。唯一的破解办法就是切断整个城市的电力。这项任务由尼奥的女友吹妮蒂负责。只见他驾驶摩托从楼顶一跃而下，剧烈的爆炸瞬间摧毁了供电系统。就在同一时间，锁匠他们通过系统后门来到了能源大厦的走廊，可几人还没走出多远，就遭遇到了史密斯的阻拦。墨菲斯二话不说就准备干掉他，可对方的无限影分身突然出现，顿时打得他们各措手不及。墨菲斯更是不慎被几个史密斯按住。就在他要被同化时，尼奥及时发现，轻松两招将对方几人打退。与此同时，凯索将也抓紧时间四处寻找。他利用自己可以穿梭任意门的能力，悄悄来到了整个通道的最后。趁着史密斯无法顾及到他，凯索将成功打开了通往源头主机的门。而史密斯也发现了身后的异常，趁他们分心之际，尼奥一脚踹飞几人，接着抱起墨菲斯快速飞进了机房内。凯索将抓准时机，急忙关闭肛门，而他也因此付出了生命。临死前，他把最重要的一把钥匙交给了尼奥，并告诉尼奥打开那扇门，就能见到矩阵母体的源头。随着钥匙的插入，整扇门也亮起耀眼的白光，尼奥瞬间被传送到了一个特殊的空间。Hello, Neil. Who are you? I am the architect. 原来在人工智能打败人类之后，他们参照人类的历史设计了这个矩阵世界。为了能够更好地控制人类，他们不断对矩阵进行重启升级。而尼奥正是第6代救世主。在过去的5个版本中，他通过不断重启企图让矩阵变得更加完美。可由于人类思想的多变性，导致矩阵世界对人类的控制变得愈发困难。直到最后架构师意识到了问题的源头，并不是因为矩阵设计的不够完美，恰恰相反，矩阵需要更低一级的设计，需要给人类造就苦难和折磨。就比如一辈子背着房贷车贷做个牛马，这样的矩阵世界是存活时间最久的。并且前5代尼奥他们被植入的系统指令是要拯救全人类，而这一任的尼奥却和以往的出现了偏差。他拥有了爱心元素，此刻他预感到女友即将遇到威胁。原来那个梦境即将变成现实，吹妮蒂正被2名特工追杀，他被迫跳下高楼。此时架构师给了尼奥2个选择，选择拯救全人类还是女友。 If I were you, I would hope that we don't meet again. 没错，尼奥选择了拯救女友。就在他开门的一瞬间，架构师启动了源代码的自毁程序，身后的火焰如同火龙一般，紧随其后想要将他彻底吞噬。好在尼奥还是在最后一刻冲出了大楼，随后拼尽全力朝女友赶去。可就在这时，特工射出的最后一发子弹无情命中了吹妮蒂的心脏部位，刹那间，整个人犹如灵魂出窍般失去了生机。终于在落地前，尼奥接住了他。 看着女友痛苦的模样，尼奥直接把手伸入她的体内，取出了那颗要命的子弹。然而这一切终究还是太迟，吹妮蒂在万般不适中失去了心跳。尼奥无法接受这样的结果。 只见他再次将手伸进体内，一阵心脏复苏后，吹妮蒂竟奇迹般的活了过来。劫后余生的2人热情相拥在一起。随后他们回到了现实世界。可就在这时，飞船警报响起，一批机械章鱼已经发现了飞船的位置，并向他们投放了一颗远程炸弹。一行人只能弃船逃离。下一秒，飞船就发生了爆炸。然而危机远没有结束，机械章鱼嘶吼着再次追来。众人见状只好赶紧撤退。可就在此时，尼奥却突然停下了脚步，他似乎可以感觉到机械章鱼的气息。就在他们靠近的一瞬间， 体力透支的尼奥昏了过去。难道尼奥在现实里也觉醒了超能力吗？